哎，哦，前面有发现了，章鱼了，嚯！这边是北风最大的污浪，把这些珊瑚石，还有这些海花石全部拍碎完。 拍碎这些螃蟹都不可藏了。原本是这边很多石头蟹的，这里有个定螺，哦，不见得死掉了。走了几百米了，还有这么远才到那水边呢。今天这个潮水就不用说了。 推得特别的干。这里有一个那个烂网的，哦，这个网条全部烂完了，剩下绳子。走了，这个就不管它了。这种没有网的话，也缠不住那些鱼。这边的水不是很清晰哦，有这边水有点浑浊。哦，那些海洋植物。 哎，哦，前面有发现了，章鱼了，嚯！还想逃到哪里去了？咿呀，咿呀，嚯！哦，可以哦，少了。哦，这边水有点深，这边不好走下去，往上面走吧。这里又有一条那个烂网，烂网的那个绳子，哦，一直延伸到那边。这种是爆位的那些烂网，没有网，剩下绳子。 这里发现那个螺了，石头去生长那些。哦，这里还有一个，啊，这种是有肉的。哦，这里又发现一个，这些跟排海差不多一样。诶，跑了。这种螃蟹打孔特别的厉害，抓上来看一下。 看它的体质是怎么回事的。哦，就是这种石头都挖得下去啊！哎呀，哦，被咬了，可以啊。哎，这里有那个哦，爬过的脚印了。哦，那边也有。 看一下，这里也有。哦，原来是这里，青蟹。嚯！啊，一直从这边爬，爬到这边来，钻在这边睡大觉了。嚯！哇！这是刚去吃饱回来睡觉了。好，收了。 这个不是，哦，这个漂亮，看这块石头漂亮，嚯，黄蜡石的吧？这个也带走吧。哦，这个鱼有热水塘给它存活。
了。今天大腿长，很多以后都跟着潮水跑掉了。好了，我们这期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期见了，拜拜，回去了。